来外地参加朋友婚礼，错把我和伴娘安排在一间房，结果……我跟你实话实说，你那个瓶里装的是酒。不是不是，你这么看我干啥呀？那个，你刚才喝点完了，给我整馋了，我也想喝。不是，那你就别喝了呗，你喝了你还能有理智吗？理智？不是你一会儿不是两三点钟，你不当伴娘化妆去吗？啊，这喝完了再喝多了，这都当回事儿啊？不当事儿，没事儿。你这点酒还能当事儿？我都喝了干了都没事儿。不是你别整这个，那谁知道你什么量呢？你咋还不信？你啥量？我挺有量啊。我能喝，喝点。是，我是觉得啥呢？你看。你闺蜜面结婚，这美玲这婚礼别耽误了，我喝。不、哎，什么动静？不动啊。不，厕所有人啊？厕所哪能有人呢？这是啥玩意儿掉了吗？这，这什么动静到底？你看我干啥呀？你困不？我还行啊。你要不你别找了，这也不能藏人，咱俩喝点呗。不是，咱俩怎么喝呀？你想咋喝呀？